这个大孝女将死去的外婆藏进了家里的冰柜，只为能继续领取外婆的高额保险金，还在外婆身上放了许多速冻食物，不仅可以用来掩盖尸体，外婆肚子饿了还可以吃。然后又在冰箱上摆出外婆的照片和蜡烛，用来祭奠。外婆看了都不禁感慨，这孩子有点孝心，但不多。原来大孝女博美开了一家小公司，濒临破产，一直以来都靠着外婆的养老金来维持生计，每个月高达8000多美金，足够供应公司的日常运作。这天又到了领钱的时候，结果博美回家突然发现外婆凉了。博美第一反应当然是给殡仪馆打电话，可妈妈和大姨却说先不着急，如果没了保险金，公司必然破产，等到他们向政府申请的贷款批下来后，再对外宣布外婆死亡也不迟。反正人已经凉了，再变成冰又何妨？于是他们就掏出了冰箱里所有的东西，把外婆放了进去。这一家子简直笑死人了。第二天，博美就带着文件去催促贷款的事情，没想到官员依旧各种找理由推脱，好说歹说就是不给批，甚至还想从博美身上占点便宜。就在这时，